Firefly 是基于 RK318A 的一款适合卡片电脑开源平台。Firefly 的标准版配件包括有 Firefly 底板、电源线、可拆卸天线、亚克力外壳和安装螺丝。Firefly 采用核心板加底板的方式组合，核心板根据标准 PCIe 接口设计，通过可插拔的方式可方便与底板连接。核心板具有最小系统功能，适合不同产品对底板进行二次设计。Firefly 预留了丰富的扩展接口，这些调式接口囊括了 GPIO、视频、音频、网络、通用协议、按键、红外等接口，覆盖了大多数电子产品的开发需求，开发者可方便地进行各类产品开发。在性能方面， Firefly 采用了瑞芯微基于 Cortex A7 架构开发的四核处理器 RK318， 拥有优秀的处理能力和更低的功耗。配置了 1GB 的 LPDDR2 内存和 8GB 的 NAND Flash， 拥有更好的系统性能体现。它还配置了 2.4GHz 的 WiFi， 以及蓝牙 4.0 和千兆以太网，拥有强大的网络扩展和传输能力。RK318 采用了 ARM 的 Mali 400MP2 内建 2D 加速器，支持 OpenGL ES1.1 和 2.0。可以实现 1080p H.265 硬解码和 1080p H.264 视频编解码。除了拥有优秀的图形处理能力，还能有效地让视频展现出更好的品质和空间占用。Firefly 支持安卓系统与 Ubuntu 系统，搭配最新的安卓 5.1 系统，全新的 UI 界面和设计给用户带来更好的体验。安卓系统广泛应用于手机、车载电子和其他电子行业。拥有庞大的产品基础，适合各种应用的二次开发。Firefly 还支持最新的 Ubuntu 15.04 系统。Ubuntu 作为传统的 Linux 电脑系统，更稳定地发挥多任务功能，可替代传统 PC 进行办公、文件处理、浏览网页、小型开发等。Firefly 可配合官配的 10.1 寸显示模组，显示屏分辨率达到 1280×800， 接口为 LVDS。触摸屏支持10点触摸，同时具有很高的灵敏度，显示效果非常流畅，画面清晰，支持播放 1080p 高清晰度视频。Firefly 可用于嵌入式开发、Linux 驱动开发、安卓应用开发和 OpenGL 开发。Firefly 官方网站提供完整的硬件原理图、源代码、开发历程、芯片资料、互动社区等，让开发者可以快速入门，成为一名优秀的开发者。Firefly 同时具有不错的娱乐性，它可以摇身一变，变成一款游戏主机。适合的 CPU 可以轻松地运行各种安卓游戏，接上电视后变成网络电视盒子使用，可以观看网上各种精彩大片。使用 Firefly 的 H.264 的编解码功能，可作为网络监控器使用。只要有源源不断的创意， Firefly 可以变化出更多的玩法。Firefly 推出了开发教学视频，其中包括了嵌入式入门级的视频教程、安卓应用开发视频，以及各种入门指导说明，帮助初学者快速入门。Firefly 提供了源代码、硬件原理图、系统镜像、开发工具和开发指南。所有 Firefly 的开发资料均可以在官网上下载。Firefly 建设了开发者社区，注册用户众多，汇集了全球各地优秀的开发者和工程师。Firefly 的开发者们可在此一起交流心得，在 Firefly 的开源环境下共享开发的成果。